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？如果一个礼拜有7天，然后他5天呢都在睡眠打呼的话，所以这个人呢是需要很面对自己的这个问题，然后要进行治疗。如果进一步更严重的话，就是我们的那个呼吸道呢狭窄到一个程度之后呢，就是说我们就会变成那个气流会停止，就是那个气流没有办法过，OK，就是很阻塞到很严重了。它就是另外一个非常严重的类型，我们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就是 obstructive sleep apnea，它是阻塞型的，就是暂停呼吸或者呼吸减弱的一个睡眠的一个 disorder，它的停止呼吸的那个期间呢，它的 duration 可能是只有几秒而已，到数分钟。我们做睡眠测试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晚上1个小时里面，这个人他的那个睡眠的那个指数，他的那个睡眠暂停呼吸的指数是多少？是多少次会发生多少次？普通就是15开始嘛，OK，15就是大概是中级的，所以你就想1个小时里面，他可能被捏15次，或者是到30多次，或者到50多次。如果你自己在打鼾，OK，所以可是你自己在打鼾，你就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啦，小问题。可是你是不是早上会起来会头痛的？其实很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他早上起来他会头痛，因为整个晚上那个氧气不够。我们来看一下哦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常见的症状有哪些？因为睡不好嘛，对吧？所以就有注意力不集中，精神很难 focus，OK，然后白天真的很想睡了，OK，就是可能到10点中午的时分吃完午餐就可能想睡觉，然后跟耳鸣也有关系的，OK，然后会头痛、慢性疲倦，OK，然后不正常打鼾呢，我们会觉得睡不饱啦，然后有些人真的是很多梦的，他整个晚上对，有一些人会讲。哎，我很 OK 的，我很幸运的，我每次会梦到4个号码啦，什么号码？所以呢，当我们有这样的人的时候，可能这个人可能他是不是真的是睡的真的是没有进入深层睡眠，所以他会时常记得他梦到的那些真字。OK，还有很多人他会频尿，他会每个晚上都要上了几次厕所。所以当大家都以为老人都是会这样，可是呢，如果你每个晚上都要醒来3、4次上厕所，而且你起来之后呢，你上了厕所之后，你可能2点去上一次厕所，4点去一次厕所，然后你醒来之后呢，你又很难再入睡的话。OK，所以这样呢，真的会影响你的那个生活品质，你的睡眠就是没有办法一个好好的睡得好，然后就是睡睡醒醒，睡睡醒醒睡了，有些人的做梦还会连接的，像连续剧这样的，OK，所以呢，你可能是失眠，你可能浅眠，OK。